且其实很有趣。我之前发生过一个事情，就是厂商想要找兔宝，然后给兔宝的那个价钱跟上，然后我说，可是我女儿通常没有一个人，就是我要跟她一起，然后跟她一起之后，价钱还低呢。我想说，我加进去价钱还低，现在是我在就是搞破坏就对了。对，我就觉得怎么回事这样？所以你还出兔宝身价有那个？所以我现在都对他很好，没有了，开玩笑的啦。但是我觉得很高兴就可以一起工作，然后我觉得或许在工作的时候，他也可能比较知道我到底在干什么。对，像二宝常常会问说，为什么那些人都在跟你笑？我其实也讲不出来为什么。那我觉得兔宝也现在比较懂，他知道哇，像我的工作其实是有，对，就是比较要跟大众一起，对，这样。后来那个代理那个最后好像也是价值，对，不知道什么，还是不知道，反正最后就是他们也只是先来问问题。对，可是其实他从小，他有一点怕生，其实他那个其实这样很疯狂，他是一个魔，他只是现在就是对害羞一点。他，你嘛，有摄影机哦，你气质，气质，脚合起一点，对，我们穿以后这样就这样对，气质。那妈妈这样子，像那种。合理吗？反正我讲话他们都没在听啊。我对他们，我讲话对他们就是耳边风。我有一次就说兔宝呆叫了很多次，我就说陈品瑜，他说你刚刚在叫我，我叫了很久，我嘴巴都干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那女儿会吐槽你吗？常常吐槽，对不对？我昨天跟他们讲说，他们昨天就是在看手机，看，我就20分钟到就要训练一下眼睛，所以就是因为之前黄医师有教授什么眨眼20下，然后看远方看你，然后就你眨眼20下，然后看窗户，然后就看美女，就这样看完，他们就转过来说你不是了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我没有打，我把你刘海拨。小孩的时候，我本来就容易紧张，所以我常常会觉得说，工作对我而言反而有时候是休息，虽然当然有一些别的挑战。但我觉得反而是一种休息，就是不用那样子24小时神经紧绷，而且工作人都把我照顾得好。可是带他就变说，我跟他说啊，这大小姐现在肚子，但是大小姐现在口渴，是大小姐现在手很冷，或者是这大小姐可能拍超过20分钟脸要臭了这样子，对，或者是再下来就这大小姐可能就是想要回家了，就是你要一直观察她，所以搞到我自己很紧张。他是，而且我是艺人主，而且做的是像，比如说像我拍照可以大概是8个小时，他就只能2个小时。然后比如说那一天我们还要请工作人员到学校门口去接他，然后接他完之后再回来还要让他先吃东西，然后大小姐心情好，然后拍照，然后还要速拍完，对，搞得比我自己还紧张这样子。对，他比你大。他比我大，是吧？是不是？酬劳会帮他存钱？我会，我其实有帮他存钱。其实他跟妹妹的压岁钱，我都有帮他们存起来，而且有买基金。而且他之前的基金有赚一些钱，我会给他看。对，就有让他，因为就是从小就会有一些都先干起，大家会包红包那些的，然后就是到过年过节都有那个爸妈还有大家都会给红包，就都有帮他们存钱，存在银行。因为我自己没有那么会理财，我就想说好，那就存银行。然后想说，那我们什么方法可以比定存高一点？我就买基金。然后想说，这样到大学他自己也有他自己的费用，他以后要出国留学，或者是要怎么样去深造或什么的，我觉得就用他自己的钱。那像有自己会想要买手机对不对？你现在有没有什么想买的东西？我们不想让你买，有没有？妈妈都有尽量满足你的。没有，你们圣经在拍。你有想买什么？我说不行。没有，手机只有手机，我是真的说不行。而且我都对，就是我都很比较鼓励啦，对，因为我其实发现我骂也没有用，然后我骂好像没什么威严，他们就觉得不痛不痒。然后像他这次考试，我觉得还不错，所以就有说，但就是我也懒得带他去什么地方玩，或者是爬山或什么的。我说那你要爬山哦，我学校会带你去爬山，很好。那个我陪你爬枕头山，你知道什么是枕头山吗？然后爬山的话会不会太那个？对啊，爬山你真是考倒我，对不对？因为像妈妈陪你一起去。你最好跟你妹最好可以啦，
里面到最后就是我背他 pass， 我陪你去，你背他就分满书包陪你去，我们一起背着，去大约对，航楼带我可以，航楼带带你去，没有就是坐车到一半再爬上台阶就好了。对，或者是像那个什么内湖啊，向上边嘛，碧山也可以，是开车到停车场再爬那个台阶。对。你看什么气？而且他很没有，他现在很觉得他，而且像之前我们讲说，我们要接触大赛，我们就去采草莓了。就你不要人，然后第一个塞进去之后就塞得乱七八糟，然后第二个到草莓地方，因为它号称是有机的，所以一进去他跟他妹就说妈妈好臭，然后就是有机，它真的是用一些有机肥，所以有机肥那个肥料味道，然后他们就好臭，然后摘了一些草莓就回家。好啊，不要吵。很好，知道今天我在拍。要势力哦。没有，我真的都很常陪吧。我听成吹。啊？我比较会催促你的催哦。有没有？比较会陪。其实晚上我们都会在家，都尽量在家，除非真的工作排不开，不然都尽量在家。对。会觉得妈妈很忙吗？只能在电视上看到妈妈。会吗？会不会？哪有？你睡觉都看到我啊！对，他跟他妹妹说，有一天就睡觉，他说妈妈，我说干嘛要干嘛？说你可以打呼小声一点吗？我觉得。但他们两个很爱我，他们两个都跟我一起。哎，我们现在很可怜呢。现在还好一点，之前我们就是我老公想说训练他们两个自己有自己的床，对，所以我们就睡上下铺，然后妹妹也 OK，她就睡上铺，然后睡下铺，就过没多久，妹妹就睡一睡就会起来去房间找我，然后她也是就会哭这样，然后到最后就是她说那我陪他们睡，就到最后就是讲是，我本来是她跟妹妹睡上铺，我睡下铺，没有，现在是妹妹睡上铺，我跟兔宝睡下铺，所以我最近我大概近2个月都是。弯着驼着睡，然后他会把脚放到我的肚子上，然后因为腿长啊，我就放到他的脸旁边，他说好臭，你脚走开，所以我就是都窝着睡这样子，然后到前天妹妹不知道哪边见不到，他就说有鬼，我要跟妈妈睡，所以怎么可能那个单人床，而且下面是那个木条，我已经够重了，再加他们两个100多公斤哎，我说真的不行，然后到最后就是又回到就是我们本来的那个大床。啊什么？最原始的大床，4个人睡。床没有坏掉啊！只是翻身会叽叽叫而已。乖。对，床有坏掉吗？没有啦。被你睡。没有啦。而且他说他就是我要陪着睡，他才有安全感。对，所以常常有时候工作，最近排戏比较晚回去的时候，就是我们家的门打开是有电视，就叮咚，然后就看到一个小孩开门，然后走出来，就是满脸泪痕，对不对？你很想我，对不对？你是不是很想我？那你干嘛哭？对不对？睡不着。对，他最近有点难睡，不好意思，可能因为之前要期末考。那你这2天睡很好啊，因为考完。小三，他期末考比大家紧张。对，真正的小三。对。所以在学校或者同学知道妈妈是谁？同学知道，而且他说很多同学没有，好像真的没有。还是有男生在跟你一样的身高大。但是有小男生很喜欢偷看他。好，不能说。啊，不能说。小男生的妈妈传简讯来说，我儿子每张照片都在看你女儿。对妈妈喜欢吗？小男生很可爱的，小男好，不说了，都他问你问他。我很羡慕，我小时候都没有男生跟我讲话啊！我不说了。讲完话你不然我会被打。生气。什么？房贷这个。其实房贷压力一直都有啦，但是我因为
为我比较没有什么理财概念，所以我就是我妈老是叫我 Q 几做对，所以比如说我就是有钱就是先还，先还，我其实不大会投资，就像就讲说你应该拿那些钱去投资，可是我好像投资都不大会赚什么钱，就想说那我就乖乖的还就对了，每年好像十几万的对这样。所以最近我有把它先改成那个，因为那个想说，就是不要让钱追得高，要主动还钱比较爽。改成先还再还这样。对，我觉得对，就是叫有钱就还，有钱就还这样。谢谢。啊？没有，大概20，对，大概20，就是那个很努力工作，因为很多人照顾，真的很多人照顾，所以我就是只要有多的，比如说我有钱就还一些，就让自己的压力也不要那么大，这样。对。老公会觉得压力大。老公其实这方面很听我的，对，就是比如说像我就说我们换大一点房子，他也说好，说你自己，然后本来他就是固定薪水嘛，就是都会给我70%-80%这样子，然后就是剩下自己出这样子，然后再就是比方说他会觉得说应该先面的房子卖掉，然后再买新的房子，可是对我觉得那是 key 给出，然后想说那我就给我朋友住这样，我老公有说到我可以这样子，然后包括比如说买房子很冲动，我买房子是那种很好笑，就是跟 Tiger 也有一点关系，我买房子都是看到壁虎才买，就是看到 Tiger 对，就是我那个旧家也是在内容嘛，然后就是我进去的时候看到一只老虎，因为我想说人家说壁虎是服虫，然后现在买的这个房子也是有看到壁虎，对，我就觉得很有趣。然后我们之前家壁虎很多，对不对？壁虎超多的哦，他累，你看20分钟什么累，对，20分钟，对，就是我有一些奇怪的那种，就觉得有一些讯息或什么，就这个应该是很好。看一次就买了。其实是新家也是，旧家是我本来要签另外一个，然后我哥说中信等一下，我看到另外一间，就我去，我们就觉得这个格局，就觉得我最后发现房子是真的会找出来，看我一定要跟另外一间签，然后就看到那个决定就要去谈。然后新家也是我看了很多间，然后就有个朋友说他觉得我这间很好，就一进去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新家真的那天很热，然后进去之后他们把所有的冷气开到最强，我一进去就透心凉这样，然后窗明几净，就像这样子窗明几净。那我就一直很想要有一个整片玻璃的，对，所以我就说好，那我那天很急，我当天晚上就约屋主，然后就已经谈好价钱，然后中介跟我说你怎么会那么急，你怎么现在就跟他谈好价钱？我已经跟他讲说我的底线是多少，那当然他就说那你可以再加50万给我嘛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中介说你怎么会自己跟人家讲？我说可是因为那个东西是我的底线，那我想说对方很阿莎的，对方其实也很阿莎的，所以我就觉得好，那我就跟他讲我底线，我说那你再加50给我，可以这样，然后就成交。那个壁虎出现在哪？壁虎出现在哪？壁虎就是窗户，然后有一个是出现在门口，就是门口。对，就等我进，就啊有。住进去然后就开火。哈？是这样吗？什么？住进去然后婆婆就来，就开火。啊，住进去2年就对，住进去1-2年就开火。对，就是我就觉得很有趣，对，然后就最后我朋友就跟我讲说你这样不行，我说怎么？他说以后买你房子的人都会再养了一堆壁虎，然后你要看你进就丢壁虎，我说也是不要这样子吧，对。那我就觉得，就是每个人有自己，比方说你可能有自己的幸运路，比如说像可丽姐，她是4.44分，就是她会觉得看到这是一个幸运，那我觉得每个人有一点。然后包括我带他们去看的时候，他们就说，这个房子有泰国的味道。那因为我们很常每年都会去泰国玩1-2次，就是也是去拜四面佛，然后就带他们去玩跟妈妈。所以我觉得小朋友讲的那个，我就觉得好像就是又是一个很安心的山这样子，我觉得很有趣。那你那个沙子，只杀了300，几层，一层，对，把它杀了。335，蛮客气。真的吗？你妈安尼讲，你还讲我买就俗的啊？你安尼讲啊？所以我那时候被中介嘛，那时候被中介，可是我住得很开心。对啊，可是我想说反正就是自己住的，我也住得很开心，而且真的，几个代言就可以了。对，
没有，怎么可能？但是我今天讲话好犀利。真的很多人照顾，这样子很开心，然后很多人照顾，然后也因为秉着干后皮，我可以接到这些，不然我其实对不大可能接到这种小朋友的东西或什么，就是女儿也很帮忙，很给力。先把另外一只也一起，没有啦，没有。等他大一点就可以一起。没有，但是我觉得他其实没有，我觉得他这样子出席一下下 OK，但我觉得还是就是以课业为主，然后就出席一下 OK。那我觉得再就是有帮助到他的，不然剩下的话其实就是专心念书就好。他之前也是没有，他完全没兴趣。对，我也觉得应该把书念好，就是他完全他比较是陪伴我的状况才做这个。我很好奇他怎样？他看你，他看好烫哦，好笑。他本来以为他看不懂，就有一次就是我们要去住饭店，我们就很爱住饭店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就是我带着妈妈，因为现在不能出国，人家以前不是都会带妈妈去泰国，就是至少1年。就是我觉得也是跟妈妈可以促膝长谈，因为我嫁出去之后就很少跟妈妈一起聊天什么。然后反正就是那次我们就是在台湾附近住饭店，然后就把妈妈带去饭店住，然后妈妈就说啊上个礼拜没有看到婆婆，所以我就让兔宝陪妈妈看那个 iPad， 然后我带二宝妹去游泳这样子，然后回来就看他们两个笑得哈哈笑，哈哈笑，哈哈笑，我就觉得好可爱，就是他跟阿嬷就是可以看着同一个电视，然后一起哈哈大笑。然后包括之前有一次我在家，我就说啊婆婆要游就在看，然后那次看就是苏燕佩，就是演我女儿那个燕佩，然后她在卖假的凤梨酥，然后即便她卖假的，但是我还是有去帮她，然后就是还是有跟她讲，她就是我还是有帮她卖凤梨酥这个。然后其实那一幕，我觉得那一幕其实没有那么明显的那个，可是我觉得是一个做妈妈会有的，就是我女儿虽然就是有点背叛我，可是我在看到的同时，我在看到她声音很轻的时候，还说3个50的，3个50，来给你来有那一种的。可我转过去，我看到兔宝，满脸泪痕哎，然后看到他，然后他也跟到我满脸泪痕，然后其实有点吓一跳，他居然有 catch 到这个点，然后我就这样，然后他也看我，然后他有点害羞，他其实是一个他有点想哭过日子的小孩，跟二宝妹是要疯过日子，他哭，所以他看到我，看到他，然后我满眼泪水开满脸的时候，他就，然后我也笑，我们两个就开始边哭边笑，然后妹妹就说你们两个在干嘛？在干嘛？然后妹妹就疯子。啊，跳上跳下，跳上跳下，他就是跳蚤，就把他当跳蚤去看到，他是跳蚤。我没有多问他，对，因为我觉得那个他有点哭哭，他可能也不想多讲，但我就知道他应该就觉得还蛮感人的。只是我有点压抑，我觉得本来那一段其实是没有那么悠悠的，也没有真的太多的那个很充沛的感情或什么，就是一个母女之间互相疼惜跟互相 say sorry 的状态。可是我觉得，他有感觉，他还蛮有趣。他就是看电影那些都会哭得乱七八糟。然后妹妹就说：“你在干嘛？你的眼睛为什么有水？为什么？你的眼睛为什么有水？”他就是烦死，他觉得很烦。妹妹就是要问到底的那种。他就是看，比如说蜡笔小新啊，或者什么。可是我发现很多小朋友，其实很多小朋友动画都很感人。你自己看超级那个玩具总动员也是，大人也哭到爆炸啊。就其实小朋友的动画都很多很有趣，然后就是到最后是很感人。我觉得其实蛮有趣的。我每次出来看到电影，出来看到很多小朋友都在哭得很惨，而且也很好，比较敏感。对，我觉得也很好。虽然那小庄，他觉得很哭，所以他常都觉得说我很张扬，但因为我怕现场气氛很冷，然后妹妹又很疯，他又很冷淡，我就觉得快紧张。所以你会不会期待跟小的出来做单点？小的就很好带。哦，不会哦，不要，小的很恐怖。小的如果是出来的话，刚刚应该已经爬到那个泰哥的身上，对，他应该是疯狂，小的太疯狂，小的是那种。还是没有。我最后发现我很会吃，可是我不大会煮，所以之前有个过年特别节目，自己把自己弄到手受伤，就是我们自己要下去煮，就是煮过年菜，对，然后到最后师傅就说，师傅最好笑，师傅还跟我讲说，你可以去外面嘛，我想说师傅你不要赶我走，他说你去帮我外面拿个垃圾袋，我是要赶你走，这样，因为我到最后我本来以为我很会煮，可是我发现在那一群人面前。真的就是
小颗，对，而且你看最后可以进复赛的，其实都是有一些厨师执照的，就是他们的逻辑很强，然后他们可以变出一些菜色。因为有一次我们做荷兰酱，鬼才知道荷兰酱怎么做，对，就他们都很知道，即便他们可能真的没有试过，不过他们都知道。